接下来由我们小雅给龙哥给大家带来一首点点的点到想谈恋爱的歌，家人们。比糖还要甜。对，甜到我都想谈恋爱了。真的。这里开始吧。来吧，哥姐们，来，接下来音乐起。准备一下。小雅她说想跟他有个家，就是不知道他能不能把他拉回云南去，呸，拉回重庆去。云南是你家，拉回重庆去。你先想把阿龙带回家。对呀。明天就要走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把阿龙带走，家人们，我说实话啊，来吧，哥姐们啊！也想跟你有个家，也想跟你穿婚纱，也想跟你一辈子呀小情过，也想跟你把手拉。等我把你娶回家，哪怕但凡有出差，千险万难不分离，那个青梅呀，给我生个胖娃娃。哇哦，哇哦，欢迎玩爷爷啊！快把月线牵，把妹送到我身边，白天你想个你不吃饭呀小情过，晚上想个泪难眠。阿龙哥，今天我想当众跟你说，其实我喜欢你很久了。这首也想跟你有个家，希望通过这首歌能够表达对你的这个心声。我想告诉你，也想跟你有个家。你放屁！妹妹快点青梅破，莫让哥哥再寂寞。今生之前你的手那个青梅呀，别人来了不让摸。今日没来到个家，没酒你家要你早消呀，希望你阿龙你喝酒醉呀小情过，今晚你不走就来留下。好甜呐！终于和妹在一起，一生一世不分离，海枯石烂永相杀呀，青梅呀，合个有个又相依。哎呀，人家害羞啊！哇塞，害羞啦！咱俩再唱一组，来，再重新来一组，咱们再唱一组。对呀，你们两个没有唱出来的甜味儿，我估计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要。咱两个他也感冒，我也感冒，能唱成这样不错了。我们两个感冒非常的严重。你看他今天都没在状态。来，眼神拉个丝，我看一下。好，好好唱啊！挡住一扇太阳，好晒呀！我不是不想拉丝，是照得我根本睁不开眼睛。小情过，与歌相守度百年。相见时难别亦难，妹妹住在马坡心坎，今生今世不放手那个小青梅，以后一起嘛渡情关。继续。无论是过这情牵，还是常闹你容颜，把你镌刻在心间呀，小情过，我们的情谊永不变。不变，但是他都不给你挡太阳。我一直在挡着。他挡住了，他挡住了。对，太阳。真的吗？我以为他在背着太阳。他挡住，他特地给我挡住了，他现在就是暖男了。所以你们两个到底？我现在我是热男。到底有感情吗？情过情没来尝过，我们彼此情迷惑。妹妹来了不让走那个小青梅，要留你来再陪活。留不住的。若你
睡哪里？本来床就不够。一家将来杨梅酒，我俩喝醉嘛共枕头。本来枕头嘛就不够，那个小青梅怎样的分给嘛没温柔？那你意思是不分了？那枕头只够我睡。不想说了，来哥姐听，我刚刚已经说得很明白了，我说要跟他共枕头，他就说枕头不够睡，就这样子拒绝我了，我还跟他唱啥呀？哎呀，唱什么情歌呀？快点回云南去了，我枕头比较小啊，快点去重庆了，我直接回去了，快点去重庆了，根本都不想留了，我说得很明白了。你快点回重庆吧。他还是不想留是吗？算了，还是我俩唱吧，他快点回重庆去了。我俩唱啊！哎呦，他们说他走了，你剩我一个人的了，天啊，我好开心啊！哎呦，哎呀，我好开心，真的是。你好装啊！